不是说调整呼吸吗？这是干什么？是在练习啊。哦，周总，您不经常运动，所以可能不知道，无论在哪项训练中，核心力量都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在核心发力时，感受呼吸频率的变化，这是最快的训练方式。嗯，是这样的。没事，花花，你们不急。后面我还为你定制了特别的项目。不用了。为什么？ 像段老师这种冠军，教你这个零基础的旱鸭子游泳，每天会浪费多少时间？你知道吗？没事儿，教花花不算浪费时间。段老师，您不用这么客气。像你这种实力的冠军，应该匹配相对于实力的对手。我哥从小学习游泳，你们两个人之间相互切磋，一定会进步的更快的。偶像，我做梦都等这天呢。走。 我们现在就去举铁，石总。哎哎哎！哎，花、哎、花，哎、没事，大安哥，你跟昂哥练吧。昂哥加油！哎、嗯，周总，看来只有咱们两个业余选手结伴了。业余选手，我让你知道什么叫高手在民间。不。 周总，你不是说高手在民间吗？怎么就不行了呢？我、啊啊、周志伟怎么可能不行？我……那你加油！嗯、来，喂，喂，周总，我真不是有意打扰您，但品牌营销部的最新执行方案。 等您签过之后才能同意。哦。哇，没关系，我马上回来。公司有事儿？啊，跟我回公司走。哎，公司有事儿你先走就行，我都还没怎么开始练呢。营销部新出了宣传方案，你作为代言人，难道不应该了解一下吗？可是我跟嘉阳哥说好了呀。咳咳 难道你想成为他夺冠的绊脚石吗？也对，嘉阳哥，我临时有事儿，嗯、呃，今天你先自己练吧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嗯，好，拜拜，嗯、走了。昂哥再见。别停、哎，偶像，咱们继续。哎，算了，咱别练体能了，咱去游一圈。 抱歉啊，哥，我明天要拍摄新氧产品的宣传海报，我今天就早点回家。又不行、啊！天哪，连示意图都这么帅，我这要是本人拍……哎所以我说嘛，他拍摄的时候，我也。小他要是能请假假来就好了，得想个办法呀。张总，您好。 周总，我真不是有意打扰到您，但实在是有非常重要的文件需要您亲自签署。小池，你做的非常好，公司的事情当然要第一时间汇报，这么有分寸，这么有原则，不愧是我的第一秘书。谢谢周总。 来，哎，对了，周总，还有一件事，今天星辰资本的沈军来找过您。沈军，他居然回国了。嗯，但是您下午出去了，所以他就去找了季总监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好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批假了吗、嗯？你有什么理由啊？哎呀，女孩那几天。 肚子疼呗。心雨，你你肚子不舒服吗？啊，我肚子不舒服吗？我肚子好像是……你不舒服就告诉我嘛，我帮你看一看。啊，我肚子我不是肚子疼，我是头疼，最近睡眠有点不太好，还有点脱发。你看我现在……周总好啊，<laughs> 说吧<话>。周总是新的宣传方案好了，要给我看吗？下班了，走。可是。 你不是刚刚回来说你有很重要的工作要处理，这么快就好了？我说过，不需要任何人质疑我的工作能力。高效的人生就是如此。周总，我明天想请个假，就是明天我姐姐结婚，她要我去给她当伴娘。嗯。哦、啊，周总，我我们是三胞胎，我们还有一个姐姐。嗯。好。 看来明天是个好日子啊，丁明放假了，记得带上我的祝福哦。说吧，下班了走。啊。也替我好，拜拜，明天见。